这个勇力潮头的男人名叫小帅，出生于16世纪，他正带领船队将龙泉青瓷运往海外，给欧洲人开开眼。我们今天要谈的不是他的货物，也不是他的人，而是他现在所处的航线——古代海上丝绸之路。海上丝绸之路是古代中国对外贸易与文化交流的重要通道之一，它萌芽于春秋战国，形成于秦汉，在唐宋元明时期发展到高峰。海上丝绸之路连接起了亚非欧几十个国家和地区，开辟了中外商贸往来的航路。中国向日韩、南洋和西亚等地运送丝绸、茶叶、瓷器等商品，海外的香料、作物、奇珍异兽等也由此进入中国。完成物质贸易的同时，海上丝绸之路也为不同文明的思想文化交流牵线搭桥。海上丝绸之路不仅改变了中国，也改变了世界。谢了都。当龙泉青瓷跟着小帅漂洋过海来到巴黎，当地人为之赞叹。这些被西方人称为雪拉铜的青瓷，正是经由航线中的重要节点温州朔门古港而来。2021年发现的朔门古港遗址规模庞大，体系完整，为国内外罕见，是国内迄今为止所发现的保存最完整的海上丝绸之路遗址之一。遗址中出现了大量在宋元时期普遍外销的龙泉瓷碎片，说明以龙泉瓷为代表的中国产品曾从温州入海，行销世界。它再现了宋元时期温州港的繁荣景象，验证了这里是古代海上丝绸之路不可替代的节点。千年来，温州始终见证着古今海上丝绸之路的发展。2013年，中国提出共建一带一路倡议，十年来海丝城市在共商共建中发展蜕变，温州因港而生，因港而兴，成为开展对外文化交流和经贸合作的重要支点。几百年前的小帅可能不知道，航线沿线的城市如今越来越紧密地联系在一起了。海纳百川，美美与共，共建一带一路倡议为古老的海上丝绸之路增添了新的时代内涵，推动世界向着实现共同繁荣、构建人类命运共同体的美好愿景不断前进。